该是有一些小小的帮助的。但是那时候一开始，我其实还没有想到要把人融入，我就只有单纯的去拍动物，因为我就只是觉得，就是这样拍，我觉得去观察他们的一举一动，甚至只是一个阳光下的影子，我都觉得哇，好帅，好酷！我就觉得，不是只有人可以拍艺术照，或是只有人可以拍什么拍得很厉害，然后明星一样。我觉得动物其实他们的就是一动一瞬间，都是自然的抓到的话，可以抓到很帅的一面。虽然看不到脸，但本尊还蛮帅的。对，那是我的一开始，然后大概是接案开始第2年以后，一直到现在。对。那因为我拍完以后就很爱现啊，我都很喜欢上传到网络上面，让跟朋友分享。可是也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我认识了很多同样就是喜欢动物的朋友，然后他们就会主动跟我说：“我跟你说，就是朋友什么养了很可爱的狗、很可爱的猫，你可以来认识什么的。”然后我就觉得好像也不错然后这是我的第一只有人融入的。它是小黑啊，名副其实小黑。对，这世界上应该有100万只小黑吧，甚至更多。但是刚好我第一次拍的有人的和一起的就是小黑，就是他的朋友，那时候是一个网友敲我，但是网友本身很害羞，但是他说他阿嬷非常的愿意入境，对，对，阿嬷很可爱，然后我就觉得阿嬷入境更好，然后后来也是就直接去人家家，根本不认识他，然后就直接去人家家里面，我说阿嬷你好，是小黑啊，好高追哦，跟你一样高追啊，然后阿嬷就很开心，他说对呀，这他好乖比我孙子还要乖，什么的，然后对，就重伤这个耳朵，对，然后就边讲，我就说，你就跟小黑就是平常都怎么相处啊？然后他就说我都每天都这样摸摸他，我都跟他讲话，因为孙子长大都很少回来看我，对，然后就边摸，然后一直觉得画面很真实，因为他是真实的正在做，而不是我说，阿嬷你过来，然后呢，你头40度角，然后你就靠了他，都是非常非常自然而然的发生，然后呢，我就用相机很瞬间的拍下去了。对，然后那个瞬间其实好像看起来很正常、很无聊的一个构图，就也没有什么反光啊，很厉害。可是我觉得他们之间的感情就是非常纯粹，对，然后就是会让我觉得说，其实当有人又有狗的时候，就会有故事。我就开始想说，对，因为小黑也是流浪狗，对，然后我就会觉得，就突然间想到一件事，就是为什么会有流浪狗？流浪狗的名词是人赋予的，那势必人跟狗不一定是狗，人跟流浪动物都是一个密切相关，所以后来我就开始就是不断的去拍人跟狗之间的故事，有人跟动物之间的故事。对，好，然后这位先生是我之前本来刚好有个杂志邀请我去试用的一款底片，然后他请我想个主题。然后我就当时其实只是想要拍西门町跟龙山寺的一个城市的一个年轻人跟老年人的一站之隔，那是我主题是这个，然后我觉得还蛮有趣，就是捷运站龙山寺一出去都是老人家在跳舞，然后下一站西门町哇大家超吵，对，就是那个打扮花枝招展，然后我当时觉得主题好像也蛮好玩的，然后就去拍，然后后来没有想到这张是在西门町拍的，那时候。其实天已经黑了，我已经剩没几张底片，然后就一直就走，在一个刚好一个很大十字路口，然后我就看到一个就是资源回收的伯伯，他就走过去，然后我就没有去注意，一直到他走过去以后，然后我就看到对面这样子，然后就发现为什么狗？他说有狗然后那狗本来就是只是趴在那个纸箱，他就说超开心，就下一张，对。就是他开到耳朵扁掉，然后他就太热情，他一直想要从他北北的箱子这样冲出来，然后北北就转头看说发生什么事，然后我又跑去搭讪，然后我就说北北狗太可爱了，然后就想说就帮他们拍几张照片，然后一开始北北还
觉得他衣服很脏，他就可以跟你拍，然后我就说没有，我想要拍你们，他就好开心，他说好啊，可是我穿得很脏哎，我说不会，有给你超帅，然后他就过来，然后就抱着他，就是刚刚的那一张照片就完成了，然后我就觉得。虽然当天就是因为创作，你好像杂志就截稿在即，然后压力很大。可是我觉得刚好那剩下几张底片用这样当做 ending， 我觉得非常感动。我现在后来有点后悔没有跟他要资料，因为其实照片洗出来，就底片洗出来，好想要送给他。因为后来好几次刻意去新人町路过，然后怪北北，就是要看妹妹，不是我是要看阿北，但是都没有遇到他。就是希望有一天有机会再遇到他，我一定会把这个照片。就是给他做纪念，对，因为我真的只能这么讲，是当时很想提，是因为狗狗非常的干净，很香，然后那个名单那个小熊维尼的钥匙圈，就是很可爱，然后那每个衣服都脏破旧，但是狗狗却打理的非常好，对，然后我觉得非常感动，对。OK， 好，然后这一只狗，你看到它的脚吗？它是呈现这样一个 V 字形，对，这个也是我就是有去街头拍摄，然后遇到这只狗，它叫 Ruby， 对，然后 Ruby 是一只轮椅狗，你看它的脚其实后腿是无法行走的，它是有一次我自己骑机车，我就骑，在景美就骑，然后骑到半途发现一个东西，好像轮椅这样这样冲过去，我想靠什么东西？然后看那个男的穿橘色大外套在那边追，然后我想说，是狗然后我就赶快骑车去追那只狗，然后追到一个干洗店门口，然后就发现说，那个狗是干洗店的，然后那个男生穿橘色衣服完全是他的主人，然后我就跟他搭讪说，哇，你狗跑好快，比我骑车还要快，然后他说，对啊，我都带他去台大就是散步什么的，然后我就只是觉得他们的互动很可爱，然后就也是拍了一张照片。但是好像没有显示出来，对，那也没关系。那时候拍的一张照片是，就是他坐轮椅，然后跟他的主人互看的。然后我当时分享到我的粉丝团以后，隔天就上苹果日报。我想为什么？然后原来是那个主人，下一张，主人呢叫做张竹川先生，对，然后。就是因为照片好像没有显示，就是他叫张竹川先生，然后他这位先生他这是他老婆啦，他老婆代替他代替他出来，就是他叫张竹川先生，因为他其实是肝癌末期，对，然后他肝癌末期，然后本来他已经就是不想活了，因为医生跟他说就剩3个月。然后他当时其实意志非常消沉，然后本来就觉得就算了，可他老婆就是一直鼓励他说，你不要就是因为这样子，然后都不想治疗，然后就待在家里面，带狗去散步，好不好？然后老公就说好啦，就带他散步。然后他就发现说，那狗狗就是虽然双腿断，是因为车祸，然后他们收留它的，所以狗狗虽然双腿断了，每天还是倒冲倒走啊，然后叫声超惊人，它都。叫，然后你给他香肠就很愉悦，然后就给他香肠就会很安静，对，就是一个非常貌似就是精力旺盛的一只狗。然后后来就是张先生他就觉得说，一只狗就是双腿都断了，然后还可以这样每天这么嗨这么开心的过生活，那为什么他要放弃自己？对，所以后来他就开始去接受治疗。然后我记得我遇到他的时候，其实这照片是已经是2年前的事情了。他后来再次上新闻是上个月，我朋友分享给我，他是那个抗癌斗士，现在成为抗癌斗士，然后还被颁奖。我看到他照片的时候，我都快哭了因为我当时一直觉得，我后来一直不敢找他。其实拍完以后的3个月，我有在找他，然后当时他已经在重症病房，他老婆出来就是跟我见面的，他就说他现在可能不太方便见人，因为都在医院，可能也出不来了。然后我当时很尴尬，我就我这次来找他对吗？后来再也不敢问，所以我4月还是5月的时候看到新闻，我非常非常的就是激动。然后但是就是 Ruby
因为一些并发症他走了。